这些学生平常自由散漫惯了，无组织无纪律啊，以为有廖学兵老师罩着你们，你们就可以无视学校纪律啊？你们太不像话了！这是学校，在学校就得听我的，我让你们跑就必须跑。校长，这么说不大合适吧？啊，你跟我说说我的学生犯什么错了？什么错啊？校长还需要给你们解释吗？让你们跑，就得跑。学生们要是犯了错呢，咱们是可以教育，可是我不允许你们体罚我的学生。对于你们这些学生啊，校方就得采取一些必要的手段。哎，我说你，王老师，你什么话都甭说了。这些个学生，上课不认真听讲，考试不认真考，就连晨跑都这么松懈散漫，啊，他们这样，对得起他们的家长吗？对得起他们自己的未来吗？对啊，对得起吗？啊，不学无术，一群败类。我告诉你们，就你们今天的表现，严重违反了学校的校规和校纪，我必须要严肃处理，让你们知道，对抗学校，对抗我的后果。傻逼！你说什么呢？你叫什么？我必须处罚你！校长，这是我们班的班长，你连我们班的班长你都不知道是谁，你这校长怎么当的呀？都别笑了！诸位，我告诉你们，一会儿就让你们尝试一下违反校纪校规的后果。什么后果啊？不是，这跟你没关系，我跟你说。起开！我正在跟校长讲话，你插在中间，你比校长还牛逼啊！你，我什么我？校长，怎么回事啊？这帮学生晨跑不积极，我让他们再跑几圈。站起来！张老师，校长，您刚刚来，可能不太了解情况。我们这些学生呢，好不容易才回归到学习考试的正轨，您现在这样打压他们对于学校、对于校园的热情，是不是不太好啊？学生必须服从校长的指示。合理的，他们会服从。可是我们这些学生呢，本来底子就差，又是低能儿，每天为了学习考试都学习到很晚，学习压力这么大，负担这么重，昼夜作息不规律，您在这么关键的时刻还要让他们跑圈儿？校长，您如果那么喜欢看人跑圈的话，您让邱主任跑啊，邱主任闲啊。你以为我不敢啊？都别笑！我去上课。刘飞兵，来，保安室在那边。谢谢啊。散了。